象简笔画。今天我们要画的是大象，我们先画出大象的耳朵、眼睛，然后是鼻子。鼻子的前端记得要画一个圈，这样会显得比较立体。然后我们来画大象的轮廓。对，这是大象的腿，要画两个腿。再从鼻子上面过来，头的地方要稍微高一点，连上，再加上剩下的两条腿。还有小尾巴。对了，千万别忘记大象的嘴巴和象牙，这样大象就画好了。有一只小鸟，它在玩耍的时候不小心掉进了河里，它的羽毛沾湿了，它大声地呼救。这时候，一只来河边喝水的大象听到了呼救声，大象走过去，用自己的鼻子救起了这个小鸟，让小鸟站到了它的背上，然后带着小鸟过了这条河。小鸟回到大象鼻子上，跟它说：“谢谢你救了我，非常感谢。”大象说：“不要客气。”